夫人，我穿成这样，不太合适吧？ 挺好的呀，怎么不合适了？我穿成这样出去，万一别人把我当成采花贼怎么办？怎么会啊？那你如果不穿成这样，那晚上多显眼啊！我们怎么在暗中抓采花贼啊？那夫人也要跟我穿的一样？我不跟你藏在一个地方不就好了吗？你总不能…… 让我跟他碰面吧。夫人所言极是，这采花贼如此危险，你穿的那么鲜艳，万一被发现了怎么办？可是我就准备了这一身夜行衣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嗯，没关系，为夫早就替你准备好了。 孩子套不着狼，豁出去了。我辛辛苦苦把全城百姓都召集过了，万一待会儿美女子出现怎么办？大家白等一夜，明天恐怕不愿意出来了。夫人，你为何如此焦虑呢？我是太害怕了。 夫人别怕，为夫一定会保护好你。来了来了来了，公子快！夫人，采花贼还没出来呢。你如果不来晚，那采花贼抓着那姑娘，你追得上你？快！哎，夫人，那你再次藏好。答应我，知道了。快去吧。那你小心。 别让他跑了，小欢，别管我，你快走，别管我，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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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只要能和夫人待在一起，无论在哪里，为夫都很开心。嗯，开心啊！嗯，我让你开心，我就……夫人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你不用为为夫着想，这些稻草自己垫着就好啊。谁为你着想了？ 夫人，还有哪里不舒服吗？系统即将开启惩罚机制。哎呀！
吃个饭是？你给我滚！你个公子，都是你！你个坏蛋！爹，娘，我跟公子羽只是想行侠仗义，谁知道事情会变成这样？这都是误会！胡闹！衙门都已经调查清楚了，是你让公子羽穿得像个采花贼一样，才会被误会的。那个采花贼昨天早上就已经被抓住了。 你们晚上还去抓什么采花贼啊？昨天早上，要不是子羽已经把真的采花贼抓住，你们怎么能那么轻易的被放出来？他怎么可能啊？他明明……爹还会骗你不成啊？雨欣欢呐，雨欣欢，你一天天的就知道耍混，能不能跟公子羽好好的学一学呀？啊！哎呀，你可小点声吧，这新欢一个姑娘家，你还指望着他去抓贼呀？都让你给宠的。 子羽，就算是为了你家娘子，也不必如此委屈自己啊。只要能和夫人在一起，哪怕是刀山火海，子羽都不觉得委屈。哎，今日殿下看起来略显疲惫，不知是有什么烦心事？子羽，你有所不知啊，你不在的这几天，天兴国天降大雨，闹了水灾。 百姓储存的粮食都淹了水啊！地库被浸透，的确是大事。子羽兄，可有什么办法？殿下不必忧愁，子羽定会把这件事情放在心上，一旦想到什么办法，第一时间告诉殿下。哎，子羽，你这是……啊，子羽要去接夫人了。公府的膳房也不亚于太子府啊，你拿我这些干嘛？子羽自有妙用。那你的意思是，子羽同意跟你一块去抓采花贼的？对对对，就是这个样子。都跪好了，就算是公子羽啊，那也是被你逼的。爹，太狡辩。 岳父，岳母，新欢这是犯了什么大错，在此跪着？哎呀，你问他，装什么装啊你？还不都是怪你？跪下！夫人说的对，为父这就跪下。哎，子羽，他一个人犯错，凭什么让你陪他一起受罚呀？别跪！你自己问他，是不是他同意跟我一起去抓采花贼的？ 雪花纷飞，秋冬温柔，夏天恋人共执手。他在枝寒梅乱乱，就把成荫香相思愁。秋季天使雨双双红，白色里眉目如酒，北风压温润眼眸，姑娘面容也清秀。